为什么只要说到药妆，就一定绕不开法国？因为法国确实有很多靠天吃饭的资源，光是地热温泉就让法国诞生了一大堆以温泉小镇为命名的护肤品品牌，比如说主打敏感肌的雅漾，比如说主打等渗水，也就是喷完不用擦干的伊泉，还有比如说薇姿等等。那么这些温泉水呢，它们各自带着各自神奇的皮肤修护的故事，也就给他们品牌的产品植入了一种似乎有像药一样的能够修护皮肤、治疗皮肤的功效的心理暗示。那么在法国这一大堆以温泉小镇为命名的牌子里面，有这么一个名字非常特殊，它叫做 La Roche-Posay， 也就是理肤泉。虽然说理肤泉也是温泉起家的，但是凭什么各国医生给你开药的时候也会开到它？凭什么它是各国医师协会认证的品牌？就是因为它没有局限于温泉，而是以温泉为起点，经历了长达数十年的成分和皮肤科学的研究。所以说你可以这么理解，理肤泉它不只是在卖护肤品，而是在完善皮肤科医生给你的治疗方案。今天我们把它的18个系列用我自己的视角和方式给大家盘点完，看看哪些系列最值得买，哪些适合你。理肤泉全品牌一共18个系列，你一下看到这么多名字，你肯定觉得晕。但是如果我把它分成5组，你一下就明白它们都是干嘛的了。这5组就是：1. 脸突然不对劲儿的应急组； 2. 不想变老不想变丑的应对组； 3. 油皮专线； 4. 干皮专线； 5. 特殊部位特殊需求。下面呢，我就按照不同的分组，一个系列一个系列的给大家一一介绍，盘一盘它们有什么特色的成分、特色的技术，而且在介绍的过程中还会给大家去科普它的包装上的各种标识和标识背后的含义，以方便大家在选择这些产品的时候自己心里有数，知道这些标识都是什么意思。先说第1组，也就是说，当你的脸发生了各种突发状况，比如说突然过敏了、泛红了、觉得红痒疼的时候，这个时候你需要的就是给皮肤打补丁。那理肤泉在所有的系列中有一个系列，它最适合相当于给皮肤当创口贴的这么一个系列，叫做 Cicaplast 白绷带。这个名字其实也挺有来头的。Cica 就是疤痕和愈合的词头，而 Plast 是 plaster， 也就是膏药绷带的词头，这俩加在一起 Cicaplaster 就是让你疤痕愈合的绷带。所以这个系列名的意思就是给你的皮肤当绷带、当创口贴来给你打补丁。Cicaplast 系列的配方有一个共性，就是它都有2个核心成分 B5 和积雪草。那这里头呢 ，B5 就是负责给你的皮肤来维护一个良好的保湿环境，来加强皮肤自我修护的。而积雪草对于受损肌来说就是6边形战士，它一边呢可以抑制炎症因子，给你抗炎；另外一边它可以促生这个皮肤里面的胶原，让皮肤呢自我更新、自我修护，让皮肤细胞增殖的更多，恢复功能。所以这俩的组合就等于一外一内，这个皮肤的这各种突发情况就被它俩给压下去了。那这个系列的产品呢，根据肤质和皮肤的受损程度做成了5支产品。下面呢，我们就先说说最适合应急的2支产品。第一个就是 B5 霜，适合偏干皮和干敏皮来使用。很多人呢对于理肤泉这个品牌的第一印象其实就是这支 B5 霜，因为它上市有很多年了。它的质地非常的厚重，这其实是有道理的。它是用厚重的油脂来模拟了医学上的湿性愈合的环境，所以说这支霜其实它并不适合你天天用，更不适合整脸的涂。如果你皮肤还出油，就更不能涂。但如果你是干皮、干敏皮，你的皮肤突然出现状况、出现红痒痛的时候，它就非常适合给你的皮肤打补丁了。第2支就是 B5 乳，可以说这支 B5 乳是 B5 霜的油敏肌版本。B5 乳其实是这几年才上市的，也是因为 B5 霜它不太适合油皮这个特性，然后理肤泉对这个系列进行了产品补充。
这个乳呢，除了它里面共性的 B5 和积雪草这2个核心成分以外，还加入了一些益生元组合，比如说像透明掺菌的发酵产物。因为油敏肌在很大程度上它会受到皮肤微生态的影响，如果你皮肤微生态的多样性不好，皮肤微生态不稳定，有害菌太多了，你就会产生油敏、产生痘痘等等这样的这个症状。所以 B5 乳里面加入这种益生元类的成分，就是在帮助皮肤微生态来重建，让它的多样性变得更好、更稳定，让你的油敏肌也更稳定，痘痘不去反复的复发。然后呢，我们说一个特殊场景之后用的应急的产品，就是 B5 面膜。这个产品的话呢，它适合的使用场景就比较单一了。主要呢就是适合比如说晒后修护、晒后降温，或者是你刚做完光电项目、刚做完医美的时候，你的皮肤不稳定，皮肤的屏障很薄很脆弱的时候，去进行即时的舒缓来使用。作为面膜呢，我特地提醒一点，就是它不能天天用，因为面膜的核心功能就是提高皮肤的水合度，软化皮肤，舒缓不适，降温。如果你天天用的话，你的皮肤就会过度水合，过度水合之后还会产生水合性皮炎，让你的皮肤更加敏感，就得不偿失了。所以说 B5 面膜虽然舒缓应急非常好用，但一定要注意要有度。最后说说，除了短期应急使用以外，也可以中长期修护用的，就是 B5 精华。B5 精华呢，分成欧美版和亚版。欧美版呢是10%的 B5，是一个高浓度，但是呢，因为 B5 这个原料的性质，它就像一个粘稠的那个蜂蜜，所以当它加到10%这么高的浓度的时候，整个的这个产品配方就非常的粘。因此呢，在这个欧美版的配方里面，它为了中和这个黏腻，它加了很多酒精。虽然说欧美人的皮肤它的角质层比较厚，排列也比较致密，这一点酒精对他们来说可能不算事儿，但是对于我们东亚人这种角质层比较薄、排列要比较稀疏的这种肤质来说，这一点酒精可能就是一个刺激源了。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早年有很多人在用这支 B5 精华的时候，这个应急没应上，反而还更敏感了的原因。这几年理肤泉为了迎合亚洲市场，推出了亚版的 B5 精华。亚版的 B5 精华呢，里面虽然不再添加酒精了，但是这个浓度也回归到了5%这个常规的浓度曲线。但是为了不让这个亚版的 B5 精华显得比欧美版的弱，它在里面又加了很多就是微生态角度的修护类的成分，比如说像二裂酵母，这样呢让这个产品也是更综合、更有层次了。所以呢，如果你跟我一样也是亚洲肤质，那我可能更建议你去入这支亚版。我们这第一组，也就是皮肤突发状况应急组里面的第2个系列，叫做 Toleriane 特安系列。如果说 Cica Plus 是救命用的话， Toleriane 就是在小命虽然保住了，但是人还没好透，这个时候啥东西不敢乱用的时候，每天吃的病号饭。换到护肤场景的话，就是说敏感肌在敏感期间每天用的日常产品。Toleriane 这个名词呢，来自于法语的耐受。那这个系列的产品的话，也分为2个大板块。一个板块呢是日常修护用的，也就是 daily repair， 比如说 Toleriane 的乳液和晚霜。这俩呢配方都非常的基础修护，但是呢提示一下，这个晚霜还有这个晚霜同名的日霜里面都有烟酰胺。那对于烟酰胺本身会敏感的朋友呢，这块可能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那这2支产品呢，你都可以看到它们的盒子上有一个标识，叫做0% formulation chatter。有这个标识就代表着他们会遵循理肤泉自己的配方宪章来进行配方设计。这个配方宪章的内容就是他们会给配方里面的成分做减法，所有有记载说有致敏风险的成分，那这个配方里面就都不会使用。比如说一些传统的防腐剂，比如说酒精、香精，那在这个配方里面就都被开除了。所以说这个系列的产品大部分你看都是真空瓶包装，因为防腐剂的量和种类少了，就得用物理方式来隔绝这些微生物的风险。Toleriane 的另外一个板块呢，就是特殊问题肌的一个日常护理。比如说这支 Toleriane 的 Rosaliac 的乳液，它是给玫瑰痤疮皮肤专用的。
而且呢，它既有玫瑰痤疮护理时候需要的辅助成分，比如说像舒缓肽、乳木果油这样的等等，同时它的膏体也是绿色的。当绿色的膏体用在红色的皮肤的上面的时候，它其实在视觉上会有修红的作用。但是要注意一点的就是说，这支霜呢并不用于治疗玫瑰痤疮，因为玫瑰痤疮常见的药用成分，比如说像壬二酸异维菌素、甲硝唑这类的成分，它们都是 OTC， 都是非处方药，不能用于护肤品里面。那Toleriane的特殊问题肌护理里面还有一支产品，专门给脂溢性皮炎使用的。它里面包含像 PCA 锌，还各种控油成分，以及像 OCT 这种抑制马拉色菌这个真菌的成分。对于头皮附近的脱屑、鼻翼两侧的泛红等等典型的脂溢性皮炎这类的反应都是适合的。那像这一支，它就经常是皮肤科医生在给你开药膏的同时来搭配使用的一支护理霜。Toleriane 这个系列的产品外包装上还会有另外一个标识，叫做 Microbiome Science， 也就是微生态科学。微生态科学可以说是欧莱雅这近20年一直在钻研的一件事儿。因为我们的皮肤它不是一块死皮，它是一个活的，有各种菌和我们的细胞共同组成的系统。那在我们皮肤表面栖息的这些微生物呢，它有良民，它也有刁民。当刁民比较多，良民比较少的时候，这些刁民就会导致皮肤长痘痘，生出脂溢性皮炎等等的皮肤的疾病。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这个 microbiome 的标识，有这个标识就代表这个产品更适合在长期护理当中去兼顾皮肤微生态的健康。皮肤突发状况应急组的最后一个系列就是一支产品单程系列的温泉水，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理肤泉大喷。它的定位呢比较灵活，因为它的成分就是一个纯的矿泉水，也就是我们开头说的这个各种温泉小镇，这个叫 La Roche-Posay 的温泉小镇里泉眼里面的那个水。这个水呢，因为它富含硒元素，所以对于舒缓敏感肌的炎症，有很好的作用。大喷的使用场景和定位就比较灵活了，它更像是一个给 Cica Plus 系列和 Toleriane 系列进行补位的这么一个单品。因为呢，前面说的那些护肤品，你可能是一天用1次或者一天用2次，你不能时时刻刻都在用。但是温泉水就不一样了，因为它是一个单纯的水，它不含其他的化学成分，不会给你的皮肤造成额外的负担，你随时随地，随时不舒服，随时舒缓。好，现在我们总结一下这一组 Cica Plus 系列是皮肤的急诊室，是救命用的，越有事儿它们就越好用，但是它不适合日常用，不能天天用。Toleriane 呢，就是指在救命之后完全好之前，每天天天用，日常用的。而温泉水属于没有特定的限制，不舒服你就喷就是了。那对于像我这种动不动就过敏的人来说， Cica Plus 系列是我的家中常备。另外呢，温泉水我也会买，因为我很怕晒后皮肤特别烫，需要降温。还有呢，就是 Toleriane 的那支脂溢性皮炎的霜，我也会给我老公买，因为他呢有比较顽固的脂溢性皮炎。第二组，我们说不想变老变丑的应对组。这一组的话，核心就是3个板块：防晒、美白还有抗老。我们呢先说防晒。防晒系列的名字叫做 Ancelios， 把这个词拆开的话，就是 anti 也就是对抗，和 Helios 也就是太阳神，合在一块儿呢就是对抗太阳神。就可见理肤泉它对自己的防晒系列有多自信了。我们知道紫外线呢，它分为3个波段，也就是 UVA、UVB 还有 UVC。那 UVC 呢，因为大部分都被大气层所吸收了，所以它基本上达不到地面，那我们这块就忽略不计，不去讨论它。剩下呢就是 UVA 和 UVB， 其中呢 UVA 造成晒黑和晒老，而 UVB 造成晒伤。所以呢，其实防晒剂也分成了2个阵营，也就是防晒伤的和防晒黑晒老的。但是你知道吗？其实先被研发出来并广泛上市的是防晒伤，也就是防 UVB 的防晒剂和相应的防晒霜。所以在几十年前的市场上，你几乎只能见到防晒伤的防晒霜。因为那个时候呢，防 UVA 也就是防晒黑的这个防晒剂呢，虽然有，但是呢，就是光稳定性很差，那不可能单独使用。
所以当1980几年、1990几年的时候，欧莱雅集团推出了麦色绿这个可以稳定防晒黑的防晒剂的时候，几乎改变了整体的这个防晒霜市场的格局。在当时的市场呢，它是第一个出现的可以稳定防晒黑、防 UVA 的这么一个防晒剂。虽然在后来化学大佬巴斯夫推出了像 Tinosolv 系列的也可以稳定防 UVA 防晒黑的防晒剂，成为了麦色绿的强劲对手。但是这些防晒剂它们都有一个共同问题，就是 UVA 的完整波段其实是从320到400纳米这么长的一个波段的，而这些防晒剂它们只针对于320到380纳米很有效，但是在最后的20纳米，也就是380到400纳米的时候，它们的防晒力都是断崖式下降的。理肤泉呢，去年推出了一个重磅武器，叫麦色绿400，它是这个世界上极少数针对380到400纳米，而且行之有效的防晒剂之一。这样一来呢，这个防晒剂就可以覆盖 UVA 的全波段了。那现在呢，麦色绿400这个成分在理肤泉的 Anthelios 防晒系列里面独家使用。这也就是为什么你会看到理肤泉大哥大系列的防晒霜里面都会有一个标识，写着 UV400。目前市场上热卖的理肤泉大哥大系列的防晒霜有3种，它们分别是黄标的、绿标的和紫标的。黄标的呢，普适性比较强，适合各种各样的肤质都可以用。同时呢，防水防汗能力也是这3支中间最好的。但是呢，肤感有一点油，如果你是油皮、大油皮，你就要用另外一支，也就是绿标的。绿标这支就是专门给油皮设计的，它的肤感会更清爽，但是同时它的防汗和防水能力会稍微弱一点。紫标的呢，会附带提亮和抗氧化功能，长期使用的时候对于肤色的修正效果更好，但是它的质地会更油一点，因为它里面加入了一些抗氧提亮类的成分，包括淡斑专利成分美拉，而且它的防御范围也会更宽，能达到可见光的范围。这3支选择总结一下说，就是如果你是油皮就选绿标，如果你不太油或者是干皮，你就选黄标。如果你肤色暗沉，想修正肤色，就选紫标。它们的防晒能力都是一样的，都是 SPF 50+PA 4个加号。不过，除了由麦色绿400所统治的大哥大系列的防晒霜以外，理肤泉最近又新出了一个新的系列，叫做 UV Air 空气无感系列。这个系列呢，虽然没有使用麦色绿400，而是使用了比较常规的一些防晒剂组合，但是它胜在它的肤感就像精华液一样，一点都不像防晒霜。抹到皮肤上之后，迅速的它就成膜了，你没有任何的黏腻感，甚至呈现哑光的质地，就像它这个系列名称一样，像空气一样轻薄。所以这里面呢，如果你对防晒黑没有那么高的要求，但是对肤感的要求很高，受不了大哥大的油的话，你可以看一看这个新系列。OK， 到这儿防晒咱们就都讲完了。这块还要特别提示一下，就是理肤泉系列的这些防晒霜，你在使用之前一定要摇匀，一定要能听到这个声音。听到声音长达10秒到20秒以上，你这才算真的摇匀了，你这出来的防晒霜才能真的起到防晒的防护作用。说完防晒，我们来说说不想变老变丑这组的下一个板块，就是美白淡斑板块。它们呢有3个系列，分别是 Mela B3、Pigment Clar 和 Vitamin C。那因为这每个系列里面的产品都不多，所以我们就3个系列放在一块说了。在它们仨之中，最出彩的就是这2年新推出的 Mela B3 系列。这个系列呢，立足于理肤泉新推出的一个专利淡斑成分，叫做 Melacell。它呢叫做2氨基4氨甲基6氯苯酚盐酸盐。这个成分的原理还和很多美白成分非常的不同，挺有意思的。之前我们讲16型美白法的时候，给大家去讲过黑色素生成的原理。当时呢，我们把黑色素形成的过程比喻成一个礼品杯生产包装的过程。这个过程呢是这样的，首先呢，我们有一个杯子，然后我们给这个杯子上贴上标签，然后再给它绑上丝带，最后装成花盒，变成黑色素。
那像比如说比较传统的一些美白淡斑成分，像 VC 呢，它干了什么呢？它把这个绑丝带这一步啊，它把这个丝带摘了，所以呢，这个黑色素的前体就一直在这儿给它反复的绑丝带，然后呢，生成效率受阻，人呢就白了。那像377和熊果苷这类的成分呢，他们把自己 cosplay 成杯子，然后走上生产线来给他们捣乱，让这个生产效率变低，哎，你也是就白了。而 Mela 呢和他们仨都不一样 ，Mela 这个成分把绑完丝带的这个杯子给偷走了，哎，生产线上的材料消失了，那你后面肯定就没有东西生产了呀，黑色素就生产不出来了，你呢就白了。这个成分一上市呢，可以说直接在美白市场上刮起了一阵风，因为呢，比起给生产线捣乱，直接截活效率更高。所以呢，在使用的过程中，包括临床测试的过程中 ，Mela 产生的体感也更强，速度也更快。但是说到这儿，我要给现在蠢蠢欲动想下单的你再提一个醒儿，就是目前的 Mela 的这个精华做的有点油腻。去年呢，我也招募了很多体验官同学一起参与了 Mela B3 精华的上市的这个公测，然后就很多油皮的同学跟我反馈说，哎，这瓶什么都好，就是太油了，天天用的时候感觉实在是不够清爽。说完 Mela， 其实下面的2个系列呢不属于我特别推荐的系列，但是我也大概说一说。Pigment Clar 呢是理肤泉早期上市的提亮肤色的系列，它呢上市之后一直表现平平，不算特别火。所以呢，在这个系列现在还在市场上流通的，基本上只有像去黑眼圈的这种眼周护理的眼霜，然后另外的一些产品就在陆续下市了。到目前为止，完全就被这个 Mela B3 系列抢了风头，不算是它主流的美白淡斑系列了。还有一个系列就是 Vitamin C。Vitamin C 这个系列呢，包含 VC10和 VC12 2支精华。那 VC 这个成分也属于提亮肤色和抗老多合一的这么样一个挺好的成分。这2支精华呢用的都是 VC 原体，所以在这儿提示一下，它会比较偏酸性，而且呢为了中和这个肤感，这2支精华里面都加了不低的酒精。那对于如果你和我一样也是亚洲肤质的话，这2支刺激性可能就有点强，温和度就不太好了。不想变老变丑组的最后一个板块就是 Anti-Aging 了。Anti-Aging 呢包括3个系列，是 Sebastian、Regimedic 和 Retinol。其实整个 Anti-Aging 这个板块都不算是理肤泉特色的这个板块。比如说 Sebastian 代表充盈，那它的面霜的话就是加了像玻色因这种可以填充皮肤的成分，但是玻色因这个成分整个欧莱雅集团的各个单品都在用，它并不是理肤泉特色的。还有呢，像 Retinol 的系列也是 Retinol 和烟酰胺搭配的这样的产品，但是都是相对基础的浓度和配方，所以也不算非常有亮点的这样的单品。那在整个 Anti-Aging 这个系列里面，唯一值得说2句的就是 Regimedic 这个系列。这个系列呢，中文昵称又叫做光电系列，它主打的就是当皮肤脆弱的时候，在光电项目之后可以去使用的 Anti-Aging 类型的产品。这个系列现在一共有2支产品，一支光电精华，一支光电霜。虽然它的本意是给皮肤脆弱状态的时候抗老用的，但是如果你仔细看它的配方，发现它的配方思路还挺简单的，就是玻色因再加上烟酰胺，也就是说玻色因来充盈，然后烟酰胺搭配 B5 来舒缓修护。虽然这条线主要面向亚洲市场，在欧美的市场专柜里面几乎买不到，但是其实这个思路我们用整个品牌里面的其他单品去搭也不难搭出来。所以 Anti-Aging 这板块的3个系列，如果按我个人的这个角度和观点来说呢，我觉得他们不太理肤泉，缺少特色和亮点。OK， 第2组的话，我们总结一下。安 C Leos 的防晒系列非常推荐，尤其是大哥大系列的3支防晒霜，市场上有同类功效的产品非常少。还有呢，今年新推出的 UV Air 系列的新品，它的肤感非常棒，虽然没有加耐色率400，但是追求体验感的同学也不妨一试。Mela B3 系列含有专利淡斑成分 Melacell， 所以在功效表现上可圈可点。但是呢，产品线还在不断的成熟当中，然后如果你想入的话，建议先入小样来确定这个肤感你可以接受，能长期坚持的话再用。
另外的几个系列呢，像 Pigment Clear 已经逐渐淡出舞台 ，Sebastian VC Retinol 和 Regematic 的单品虽然配方科学，但是特色感会差一些，比较容易被其他的产品所替代。另外呢，就是注意 VC 的2支产品里面都含有酒精敏感肌，注意避让。好，下一组我们说说油皮专线组。这个组呢有2个系列，一个是 F Clar， 一个是 Zero Zinc。F Clar 这个词其实也是从法语来的，它是法语的擦除和纯净这2个词拼在一起，也就是擦除瑕疵，还你纯净皮肤的意思。这个系列在祛痘产品界是有一定开创性的，在那个只要一提到祛痘只知道用抗生素的年代，理肤泉就推出了可爱多组合，也就是 K 乳、AI 乳和多乳这3支产品，它们分别对痘痘的不同阶段进行分诊护肤。下面呢，我们来简单说说它们仨的区别。K 乳的话，它是主要针对白头、闭口、黑头，还有油脂分泌比较旺盛造成的这个氧化暗沉。它的配方呢，也是采用了新鲜水杨酸和水杨酸这2种酸的一个复配，为了达到有效的疏通闭口、毛孔这些堵塞的这么一个目的。同时呢，这个配方还复配了基肽、VE 等等这类的成分来防油脂的氧化。总体来说，适合痘痘发展的初期那些爱出油、爱长闭口的人来用。AI 乳主要就是针对这个痘痘已经爆出来了，但是还没有破口、没有白尖这时候的大的红肿痘、点痘用的。配方里头呢，包括像 OCT 这样的抑菌成分来对抗马拉色菌，还有像新鲜水杨酸这样的成分来协助毛孔的疏通，以及烟酰胺这样的成分来控油、来促循环。所以说 AI 乳的主要目的就是用来给痘催熟的，让这个痘从红肿阶段迅速的进入到冒白尖的破口阶段。最后呢，说说多乳。多乳呢，就更像是打扫战场用的了。它里面呢，除了像烟酰胺锌这样的控油修护成分以外，还加入了一种非常特殊的神经酰胺衍生物，来干嘛呢？来拦截色沉。也就是说，当你的痘痘消退的时候，来帮助你预防不要留痘印儿用的。可爱多这3支乳可以说是早期祛痘市场少有的，根据痘痘的不同场景和阶段对应的产品。虽然在那个时候它是具有开创性的，但是有一说一，放到今天的市场来看的话，它还是有自己的局限性。举个例子说，它们仨的质地完全就是底妆杀手，这仨完全不可能叠加使用，因为特别容易搓泥。在他们的配方里头都加了很多粉末，比如说像珍珠岩，比如说像2氧化硅。虽然呢，它用在控油祛痘的时候，它可以去吸油，让你的这个皮肤呢维持哑光，看起来挺好，但是弊端就是更容易搓泥。另外还有一点就是它们用于毛孔疏通的时候使用的成分基本上都是水杨酸或者新鲜水杨酸、水杨酸家族的成分，这个在功能还有效果上来看呢略显单一了。今天呢，其实市场上有很多的祛痘产品，他们会使用多酸结合或者是酸酶结合、AHA、BHA 结合等等这样的配方，它们对于痘痘和闭口的疏通来说效果会更好。F Clar 系列呢，除了可爱多这3支乳以外呢，还有2支产品挺有意思的，一个是 ISO 乳，还有一个是3酸精华。ISO 乳类似于战后重建乳，它的配方是一个以调微生态为主、轻控油为辅的这么一个修护类型的乳霜。还有一支产品呢是3酸精华，这支精华可以说是理肤泉整个品牌所有产品中少有的猛料了。它呢包括强制剥脱角质的 AHA 酸，也就是甘醇酸，还有溶脂疏通毛孔的 BHA 酸，也就是水杨酸，以及渗透型帮你慢慢继续剥脱的新鲜水杨酸。这还没完，它还复配的帮你生理性软化角质的 HAPS。所以这个配方主打的就是一个让你的角质不要停在你的脸上。如果你是大油皮、油痘皮，而且偏耐受肌的话，这支精华你可以试试，它可能能还你一个干净的脸。但如果你是油敏肌或者是干皮，那这支精华咱们就最好避让了。油皮专线还有一个系列就是 Zero Zinc， 它的核心产品就是理肤泉蓝喷。这个理肤泉蓝喷的成分表简单到令人发指，就3成分：水、氯化钠和硫酸锌。
简单的说呢，就是一个加了锌元素的生理盐水。锌这个元素对于油皮来说是一个非常对症下药的成分，它既能帮助你控油，又能抑制痤疮丙酸杆菌，同时呢还有很好的收敛性，所以很多人管理肤泉蓝喷叫做液体吸油纸。不过凡事呢都是过犹不及，如果这个蓝喷你用的太多的话，这个脸上就会留下你这个像出汗之后留下的那个白痕，因为它里头有盐啊，它不管是氯化钠还是硫酸锌都是盐啊。另外就是这个产品呢，短期使用有效，没有什么长期作用。好，那油皮专线组我们总结一下 ，F-Klar 系列可以说是痘肌的分阶段定制产品。可爱多3支乳呢，分别对应痘痘的萌发阶段、爆发阶段和战后留痕阶段。ISO 乳呢，负责战后重建，3酸是少有的猛料，帮你磨皮。但是重点提示，可爱多这3支乳都搓泥，大部分适合点涂，不适合涂全脸，要注意一下。Celozic 的蓝喷适合短时间的控油，没有长期效果，不适合大量喷。第4组我们说说干皮专线组，这一组呢有4个系列，它们分别是 Lipicar、Nutritic、Hydraface 和 Hyaluron。那它们4个中间呢，我想重点说一下 Lipicar 和 Nutritic。Lipicar 这个词就是修护和脂质的组合词，合在一起就是帮干皮修护你表面的皮脂膜的意思。这个系列呢，基本上是专门设计给身体上的皮肤的，尤其是给那些四肢皮肤长期干燥甚至有特应性皮炎的这个皮肤的人去准备的。我本人呢，其实就属于这个人群。有的时候冬天呢，外边冷，屋里干燥的时候，如果没开加湿器，这个整个皮肤会干的起荨麻疹。经常到这个时候呢，只有厚涂尿素霜才能缓解。那 Lipicar 其实就是给我这样的人设计的系列。这个系列的产品呢，大多是那种非常滋润的沐浴油、沐浴露，还有身体乳来组成的。那如果你也属于到冬季的时候，身体的皮肤会脱屑或者皲裂的话，你可以看看他们这个线的产品。那 Nutritic 的话，就是专门给面部的沙漠干皮设计的了。看名字就知道 ，Nutritic 就来自于 nutrition， 也就是营养。说白了就是给干性皮肤滋养用的产品。但是呢 Nutritic 这个系列并不是在哪儿都能买到，你会发现呢，只有一些寒冷地区的国家，比如说像北欧或者像加拿大，这样的地区能买到 Nutritic 的面霜。那如果你在北美或者在东亚、东南亚，那你可能这个系列你只能看到一支唇膏了。干皮专线组的另外2个系列 Hydraface 和 Hyaluron 就显得略微有点平庸了。Hydraface 顾名思义就是保湿系列，这个系列呢就是理肤泉各种补水保湿类的基础用的这个护肤品的一个大集合。在你没有什么护肤目标的时候，日常用用还行。Hyaluron 呢又叫透明 B5 系列，它呢就是指透明质酸钠，也就是玻尿酸和 B5 打配合组合的这么一个兼顾舒缓保湿和修护的这么一个系列。它呢比较适合就是对抗初老的敏感肌。好，我们把干皮专线组总结一下 ，Lipicar 是给身体深度保湿修护用的 ，Nutritic 是给脸蛋保湿修护用的 ，Hydraface 属于基础保湿 ，Hyaluron 属于敏感肌抗初老保湿。最后一组，我们说说特殊部位的特殊护理组。它里面呢包括2个系列，一个是针对头皮屑的 Cream 系列，一个是针对敏感肌化妆的 Toleriane Makeup 系列。这2个系列在理肤泉的整个品牌中，其实存在感比较低，但是它们的专业性还是很强的。Cream 系列基本上都集中在去头屑这件事上，所以这个系列的产品几乎都是洗发水。那这个系列的去屑洗发水呢，他们都用了一个成分，就是把面部使用的疏通毛孔的新鲜水杨酸，给用到头皮护理上面了。这个原理就是把头皮上面的老废角质、多余的老废角质帮它脱除，然后帮这个毛囊进行呼吸，以达到头皮健康的这么一个目的。同时呢，这个系列还会配有 OCT 对马拉色菌进行抑制，来预防脂溢性的头皮屑。另外一个呢，就是 Toleriane 的 Makeup 系列。这个系列呢，主要都是针对敏感肌，但是有化妆需求的时候去使用的更安全温和的彩妆产品。系列呢包括很多单品，比如说粉饼、粉底液、睫毛膏、BB 霜等等。
粉饼颜色不多，只出了3个颜色，但是粉底液的颜色很多，从冷白皮到巧克力黑皮，一共有6个颜色。虽然说按照他们的宣传，在制作这些产品的时候用的都是天然、安全、温和的色素，但是呢，我还是想说，彩妆毕竟是彩妆，你化了妆还要卸妆，那卸妆的过程中也有可能会伤害到屏障，对你的敏感肌的长期护理来说，可能还会更不利。所以我个人建议呢，就是敏感肌期间，如果没有必须的场合，我们还是尽量让皮肤能够呼吸，不化妆为好。好啦，那现在理肤泉的18个产品系列咱们就都盘点完了。顺嘴更正一个冷知识，就是药妆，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cosmeceutical， 其实在法规层面这个类别并不存在。这些产品要么它们是化妆品，也就是 cosmetics， 要么它们就是药，比如说 OTC 非处方药。不过行业里面还是对它们有一种共识性的名称，叫做 dermal cosmetics， 也就是皮肤医学护肤品。理肤泉这个品牌呢，从靠天吃饭的天然温泉为起点，逐渐呢被医学界所认定。后来呢，以泉水为地基，被拿破仑相中，发展成了欧洲第1家温泉疗养医院。再由药剂师瑞尼亲手创立，融入了严谨的药剂师基因。所以说，理肤泉其实从来不是一个普通的化妆品品牌，它从最初的起点开始，就是以疗愈为核心理念的产品。在被欧莱雅收购之后，搭载上了现代的生物科学和化学的高速列车，才让我们看到了今天不断迭代的专利成分和硬核产品。可能你会觉得理肤泉的产品肤感不够华丽，包装也显得古板，但恰恰是这种不取悦、只解决问题的态度，才是它自身的个性。好啦，今天的盘点就到这里。如果你还有什么想听我去盘点分析的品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如果你觉得我的内容对你有帮助，欢迎点赞、订阅、加入我的会员频道。